车重大概1.5到1.6左右，但是它会有。师傅，Super 好拆吗？Super 好拆啊，如果跟 GTR 比起来的话，它算好拆。这是塑胶板还是铁板？这个，塑胶的，好酷哦。它一边3个螺丝，包干就可以下来了。对，然后再下护板螺丝嘛，下护板就可以下来了。它其实没有很多固定点。这是什么？雨刷水管。水管为什么出事？因为它要接这个大灯清洗器，它那个拆那个雨刷水桶里面水会流出来。其实意外的很好拆。好拆的原因是什么？我怎么讲？你觉得跟其他车种比，它大概跟什么车一样好拆？跟日本车，像那个之前那个Artis，你只转了2颗螺丝，它就可以下来了。没有3颗，很好，没了，就这样而已。我快拆完了。我们今天汽车呢，现在提供一个非常方便的汽车二手车线上查询估价网站，只要呢在网站上输入 AUTOSTAR， 填写呢二手车线上估价，我们总共会有16个厂牌、160个车型，还有5000多笔资料。填上点资料呢，就可以给你一个最精准的收购价格哦，给你一个安心透明的一个中古车收购服务。它就这边螺丝而已，这一排。非常的轻，这应该大概5、6公斤有哦。师傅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它这边可以插雨伞，跟劳斯莱斯一样。那下雨天嘛，雨水不是会积在这边吗？所以这边就是帮你设计一个雨刷的那个导管，可以从这边排出去，让你买这个车跟劳斯莱斯同等那个规格。劳斯莱斯的感受，对，多么美妙！你有没有觉得它为什么日本车都贴一堆海绵，可是都没有远远不及它 Super 这么干净、简单、利落？有没有发现啊？我觉得是气密啊。光这个就有差了。对啊。大家好，我们是捷运汽车。那今天要来做什么呢？今天要拆解这台2016年的 Super 控比 LMK。看看到底Škoda Super 里面顶规版本的车子，它的用料到底好不好，以及我们后面会去做0到100的测试，高速隔音的测试，让大家可以完完整整的了解大家口中的高 CP 值性能房车到底是什么样子。来，首先我们先看一下它车身的用料，像我蛮好奇的哦，像新车价180万的车子，它的板件有多少会是铝合金的？引擎盖是铁的，叶子板是铁的，车门铁的，后门也是，后叶，尾门，哇，也就是说它的板件用的全部都是铁的，没有铝合金件。铝合金件跟一般铁的差异在哪里？差在它的用料成本，铝合金比较轻，强度也够，那铁件成本相对较低。再来，我们看一下前面的防撞钢梁。其实我看它拆解完，
保险杆的时候啊，我觉得蛮夸张的，180万的欧洲车，但是防撞钢梁给的很少。你看前防撞钢梁只有112公分，而且它不是完完全全的外侧是补平的，它外侧前面那片防撞钢梁只有93公分。我们从侧边可以看到它防撞钢梁的结构是一个 U 字形，那前面是薄薄的一片。那对于你真的遇到状况的时候，它的承受力不见得会这么的好。外加这么薄，其实相对我们看过很多欧系车都120几公分，甚至到 Volvo 的130几公分。但是还好是它的这个后方的结构体是粗壮的。后方的结构体我们来测量一下，10公分的宽度，那这边是粗壮的结构。可是前面就略显不足。再来，我们往后看，后方的部分，它做了一个塑料件的防撞材质，它可能是做一个缓冲的作用。那后面的防撞钢梁宽度是110公分，那它这个厚度算蛮厚的哦，前后最远的距离大概是7公分左右。可是呢，它内侧我往里面摸，它整个就是凹槽，后面没有再一块像前防撞钢梁双层的一个结构。而是它就是单纯的一个 U 字形的管型件去做一个防护。那后方的柱体也算是粗壮的，大概是8公分左右。也就是说，大家说哇，180万有9颗气囊，有多么好的安全系数？真正我们拆解掉才可以知道说，我真正的防撞钢梁用料只有这样而已。再来，我们看一下底盘的结构。那它前面其实我蛮失望的点是，它全部都是铁件的材质，只有仰角是铝合金的。那碟盘蛮大颗的，因为毕竟280匹，它的设计一定要是符合它的性能的表现。它的盘径大概340 mm， 但是它的前面卡钳呢是用单活塞的。我看一下，以及它的防倾杆，但是防倾杆的粗度蛮够的。那我其实以前呢有更换过改装的防倾杆，我觉得效果会比避震器的差异还来得大。因为它也是跟侧倾有关，防倾杆的部分是25.25 mm。再来，你可以看到哦，前方它其实隔音的材质用料很少哎，像这个封装胶跟隔音隔热材质只有这一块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在试车的时候可以看到，有可能它的方向是什么？我靠近驾驶座的位置我给多一点，可是它也没有补齐到上面啊，像是可以看到很多进口的日系车。可能马3啊，或者是一些车款，它反而给的这些喷涂用料是很足够的。那当然多少也都会影响它的隔音的表现。再来，我们量一下碟盘的宽度，后面是310 mm， 它后面的宽度就比较一般，包含它的卡钳，你有没有看到都配的比较小？因为前6后4，所以它把重点都着重放在前方的碟盘跟刹车系统上面。再来也可以看到哦，后面的支臂。它也是多连杆的嘛，但是它全部也都是铁件，没有铝合金的材质。然后后方的防倾杆在比较里面，那我们等一下看底盘的时候再看到。那我们看到轮拱部分，它封装胶的材质只有看到的黑色的这一块，其他的也都是没有的。那这些我跟你讲，在行进间，这种旅行车型，你没有用到足够的隔音的轮拱的加强。行驶间一定很多轮噪音。再来，后面是电子化的悬吊，它会在 Sport 的模式去调整它的阻尼的软硬 Q 度。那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棒的设计，也就是它的 CP 值高的地方。再来，我们去看到门板，它的用料是如何。好，门板部分其实我蛮失望的。你可以看到，虽然它的设计是孔洞很小的，孔洞少的好处是什么？它确实会有比较多隔绝声音的成效。那包含也看到师傅在拆解的时候呢，这一块是完全密封的隔板，那对于隔音效果也有加强。可是它的这一个管型件居然是在下方车门这个位置，一般会做到这么下面啊，上面应该还会有一个管型件去做上下结构体的支撑，可是它就只有下方这一块。我不知道它的设计用意是什么，可是等于说这一块这边上半部都是镂空的。再来，我们看到后门，后门也是，你看它虽然只有留一个小小的孔洞，那这个塑胶板是可以密合上的，也是都有胶的材质，去让它在车门隔音部分会有所加强。可是它下面的管型件也都是只有做在这个下方，那上面有，后面有哦，后面有一个多的小的管型件在这边做防护。看完这些防撞钢梁以及车门的用料，我们去看一下
它下来的那些零件，它会是哪一些的呈现吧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台 Super Combi LMK 它的用料。首先你可以看到啊，像这一侧，它整个保杆其实构造蛮轻的。它总共有4个前车距的雷达，然后2个雾灯嘛，以及它有一个是所谓的大灯清洗器，所以它有接雨刷水管。可是我觉得这个功能其实蛮鸡肋的，只是会让你制造一些高级的氛围感，就是像是可能7系列、S 系列它才会有的东西。再来，我们看到门板其实很轻哦，它这个没有多余的隔热棉，是纯塑胶板，然后外面有一个皮革的包覆。我觉得这个对隔音没有太大的用处，反而是我们刚刚看到是它的车门金属部位，它在用料方面是还不错的，甚至是它的塑胶盖板，它的那个孔洞位置很小，这才是真正影响它隔音的关键，而不是靠门板。后面也是塑胶板，然后没有隔音棉，这边有一个布的材质。再来轮拱部分，可以看到只有少少的2块隔音棉，其他都是一般的材质。这在我们后面呢，可以去测试它的高速隔音，会知道这些隔音材质的用料对车身会有什么样的影响。我们来量一下轮胎，那它是19寸的嘛，哦，蛮重的。那它轮胎是24.2公斤，这样的轮胎其实没有特别轻哦。也就是为什么很多坊间实测它的油耗数据大概会在8或9左右，轮胎会占很大的影响。为什么？因为就像我们的鞋子一样嘛，如果我们鞋子穿铁鞋跟穿轻量化的布鞋，你整个人在行走间你的出力程度会有多少？那再来看到保杆没什么构造，它就是4个倒车的 sensor。那我们就回去看一下它的底盘整体的结构是如何。好啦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底盘结构。那它这个是横向的4缸湿式的变速箱，你会看到体积非常大颗，它甚至已经很接近跟引擎油底壳一样了。这油底壳有点漏油的迹象。那通常如果你遇到漏油，都是由下往上擦才会准。为什么？你先换了上面，结果如果说换了上盖，结果是中段漏油、机油芯座漏油，然后再擦到下面油底壳漏油，那不如由下往上，因为油脂都是往下做流动的。再来可以看到它中间副车架，它做的架子是整个一体式的，跟前方的避震器是在一起的。这样的缺点是什么？其实你真的遇到撞击的时候，撞进来的时候，它是没有一个副车架在做缓冲的，所以它会直接往里面撞到你的引擎变速箱的部分。因为很多可能200万、300万以上的车型，你会看到它的副车架有倒 M 字形，那整体的底盘结构会再更强一点。再来，我们看后方，它是整个平整化的，2侧有塑胶的盖板。那4传的车子，它的传动轴会在里面。那可以看到哦，所以你后座中间会有一个比较凸起的果岭。再到后方4传的车子，你一定要留意的是什么？当你在选一台车的时候，如果店家是愿意让你撑起来的，你要看它的后差速器。后差速器很容易会有漏油，还有后面会多2个传动轴，这些都是所谓的耗材的新增。再来，它的防倾杆我们刚刚没有量到嘛，我觉得它防倾杆稍微比较短一点点，以及油箱它是2侧绕过你的传动轴跟排气管。再来看到后面，因为它比较动力的一些配置啊，所以说它的排气管会有电子阀门的电控，它是双边，总共4出。在你10POT 模式的时候呢，这一侧的阀门就会打开。如果一般模式，它就只会有双边单出的一个出气设计，就是让你在要运动表现的时候，你排气也会同时间的增加，会让它更顺畅。来，顺便我们从这个角度就可以看到，为什么我说它的管型件后面是镂空的，有没有？不是双层式的，它就只有这一块后防撞钢梁。好啦，看完这一台2016年 Super Combi LMK 它的实车用料，我个人会觉得啦，前后的防撞钢梁它的长度以及它用的料确实有趁机偷料的嫌疑，甚至是它有一些隔音反而没有那么的重视，还有包含各个车门的门板支臂的部分，像我们上次拆的那个 A250啊，它光前面的防撞钢梁200万的新车价，它用的就是铝合金的用料，甚至是它的管型件做的是前后是扎实是密合的，没有像这台 Super 一样中间是镂空的。所以我们看东西真的不能只看说我有9颗安全气囊，我有3区恒温的空调，我有很大的车用空间，以及我有什么280匹的马力，真正还是要拆下去看到
这一些细节部分，它到底是怎么做配置、怎么做使用的，才会成为你完整的衡量这台车是不是适合你的依据。那接下来我们就去做各项的0到100高速隔音以及车辆的介绍，跟大家分享。好啦，我们现在要来测试这一台2016年的 Super 控比 LMK， 那它是280匹的马力，官方数据0到100在5.8秒左右，这是我最期待的一个环节。小兰，你有试过这一台吗？没有，终于被你等到了。终于被我等到了。好，那我们把它调成 Sport 模式，可以直接从这边这个 Mode 按键调整，然后中间萤幕会显示 Eco、Comfort、Normal、Sport， 然后关掉循迹防滑。然后稍微点一点刹车，看它有没有弹射起步。有，它现在是在4前转，3、2、1 ，Go！ 5.86秒。好，我觉得 LMK CP 值最高的地方就是在它的加速度。为什么？你看哦，它搭配的是6速湿式的变速箱，然后280匹 2.0 的涡轮增压引擎。那它跟 Golf R 还有 S3 都是同一颗的引擎。那 Golf R 的官方数据大概在5秒3，这一台呢，旅行车车重大概 1.5 到 1.6 左右，但是它会有5.86秒的表现，是非常非常的惊艳。那实际上加速的贴背感也是瞬间，它的力道就会给你非常的充足，让你可以去享受它很充沛的动力值，以及你在 Sport 的模式啊，它会有电子化的悬吊，所以你整体的底盘体验上会是非常非常的有运动感的。以上就是我们0到100的测试。好啦，我们现在在国一高架，我们现在时速把它固定在100，用定速开。我们来测一下这一台 LMK 它的高速隔音。那它的分贝值啊，大概在72左右。我觉得以它这样的表现算是不错的。可是实际上听到有蛮多的轮拱声音是从后面传上来的，那也正常，因为这样的旅行车啊，它后座跟前座都是完全打通的，它没有像轿车它后行李箱的隔板，所以很容易由底盘由下往上会有一个共鸣音传起来。可是如果你要买啊，你可以选17年以后的 Super， 它在 ABC 柱甚至在后轮拱都有做隔音的加强。那我同时也会把一些旅行车放上来给大家做比较。那我们高速隔音的部分就介绍到这里。好啊，今天做了一整天这一台 Super 控比 LMK 的测试。我们来针对车子跟大家做一个介绍。其实有一些细节以及额外的花费，没有说大家真的都不知道。像 Skoda 最贵的是大灯，这样一个大灯，它如果说日行灯不亮的话，换起来要3万多块，全新的哦。好，还有接下来，因为280匹的马力，它配的是245/40 R19的轮胎，米其林的，那是20年的第39周，也就是20年底左右。那可以看说，前车主对这台车的照顾程度是有的，因为它的轮胎19寸，米其林可能也要8000上下左右的一个费用。可是我们在看车的途中有发现一些点，我们在看一台车，最重要的其实你要看有没有其他的改装，像前车主他有改一个 MS7 的进气套件，那这个算是一个知名的品牌，以及这个都是防爆的强化管，它就是比较不会有破啊，或者是耐用度会比较高。除了这个改装以外，还有水箱机的颜色，其实我们一般 G12、G13 应该是粉红色的。VAG 车系我会建议大家都用原厂的，包含变速箱油、包含水箱精，因为它的系数以及它的调配会比较去适合车身的作业温度啊，还有它的机件的运作。在前面测试中，在动力方面讲了很多的优点，可是我们回过头来也要跟大家说，6速湿式的这颗变速箱会有什么样的耗材？双离合器的变速箱，它会有离合器片需要做更换。那湿式的大概3万多块，
你可能使用程度在10万公里左右。那这样的一个耗材，其实也是一个隐形的成本。虽然相对的，它给你很大的换挡的顺畅度以及换挡的快速，但是同时你的变速箱油至少可能换完一次也要1万多块，再加离合器片，这样就4万多块了。再来，我们往后介绍，车内它采用的是咖啡色的内装，可是在市场上，黑内装还是普遍比较受大家所能够接受的啊。里面的配备呢，它有一个 Carton 的音响，光感应的头灯，全景的天窗。那全景天窗维护起来会比较麻烦，因为你两侧的一个排水孔都要固定去清，不然它排水不及的时候会往里面渗啊，你的天棚就很容易塌陷。那这种欧系车的天棚，它做的都是环保材质，可能你5到10年左右，它就会塌陷，你就要重新再去把它做一个修复。然后卷帘的部分也是会有坏掉的风险。再来换挡拨片，中间6.8寸的萤幕，双区恒温的空调，然后电子手刹车 Auto Hold。电动的尾门，以及它16年式是7色的车内气氛灯，一个很累赘的功能，但是听说刷晶片之后还可以变成23色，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好，再来讲完了很多的缺点嘛，同时也要跟大家讲它的优点。它的优点有什么？像你如果用90几万的价格，可以买到一台新车价177万，那里程数跑8万也不算多的一个旅行车。外加如果拿其他车款相比较啊，它是接近 E-Class 的旅行车。怎么说呢？我们来测试一下它的车内空间的大小。好，那我把前后的车距座椅调到62公分，我再来去量后座。后座宽是133公分。那以我167公分的身高啊，我坐进来。甚至还有2个拳头的距离，而且以我的身高，我坐其实椅子可以再往前哦，椅子前后的距离可能我到55我都觉得还有余裕。那这样一个大小的空间，你在同级距里面，同年份 E-Class 或者是5系列或者是5GT 这样的车款，你至少都要买超过100万。可是现在这一台100万以内，你就可以买到，包含前面、后面加起来总共有9个气囊。后座是有后座侧边气囊，前面是双前正面气囊、双前侧面全尺寸的头部气帘，以及驾驶座的7部气囊。它给你很多安全的配备，可是，在内装质感方面，这个塑胶感看起来会比较重。有没有它的纹路啊？虽然是比较偏皮质的，可是你看起来它的质感做的比较没有像奥迪、像可能宾士这么样的有高级感。我会定位它是一个很务实 CB 值很高的一个车款。再来后方还有一个空调，所以它是总共3区恒温的空调。很多7系列或者是 S 系列，它还很喜欢做一个什么东西，后座可以调整前座椅背的位置，会有这样的设计，通常是比较偏后座买家的取向。那这种种的配备啊，都会让你觉得说买下来是物超所值的。再来，我们看到后车厢，它用的是电动的尾门。那后车厢距离我们直接先用打的哦。后座的深度是105公分左右，左右宽107公分。那我们放3种尺寸的行李箱，让大家了解一下它实际上空间的运用。我放28寸的、26寸的，以及24寸的。其实你看都可以轻松摆放，所以说它的空间大小是非常大的。再来会让你很惊艳的是，我椅背把它做快速倾倒。我们来测量，它从最后面到前座的位置，有189公分的一个长度，189哎，我167，所以整整还有多少？22公分。我整个人在车内做车速躺平的时候，我头是碰不到前座的。好啦，看完今天一系列的测试以及介绍，我已经准备好要找老板去问报价了。我今天不报价，因为我想要买。那喜欢我们的影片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
那如果你有任何想看的车款啊，都在我们底下留言。影片就到这边，谢谢大家。其实我也很喜欢旅行车。问一下，有一种叫做看兄弟拥有的。如果有 CLA Shooting Brake， 我真的会心动。几年的 CLA Shooting Brake， 我下一集录影的时候帮你跟老板讲。好坏啊！其实16就可以了。因为那你要跑多跑少？正常跑就好，可能在10万左右都可以。这样可以哦，我可以啊，差不多。不行就卖掉。我跟你说，做业务啊，最难的就是你看过太多车了，然后当换你要挑的时候，你就会犹豫不决，反而自己会想得很多啦。这有时候就是要一股冲动。之前老板卖车不是有说那个女朋友谁关过了吗？语带保留，已读不回。我怕被你这样区，我回去学校里。真的吗？修旅车啊，我2个人跟我女朋友用不到，旅行车刚讲了这么久，我看你2年多 Fit 也没有想要换，因为我 Fit 本来就预计开3年，老板不是要开998吗？再凹一下说你，老板等下说不卖你，就只好使出死缠烂打，只好欲擒故纵，双眼带泪。可是你看，1718后面开始就有跟车啊，有盲点啊，这个没有，什么都没有啊。这个东西可以改。天窗9年又会坏，这个我们有专门的，很便宜啊。那你要给我保固吗？啊？要给我保固吗？不是，你都比我还懂怎么修，还给你保固，对不对？如果那不然，我想，如果跟老板说998你买，他可能保固2年给你。你看，17以后它还会有那个电热椅，这个也没有，可以改啦，可以改。因为电热椅台湾用不到，真的，台湾真的用不到，太热了。如果是通风座椅那有什么？台湾没有用。我们不要增加一个东西。通风座椅帮我用牙签打中，也可以，可以吧？开起来很稳吗？4传的，动力够了。我觉得有点飘，有点飘。那一定是定位，定位这东西小东西，所以你调整一下就很 OK 了。那应该是你开得太温柔了，你可能要稍微踩一下，感受一下。像你现在也稳定了，要开始设想未来该怎么规划。如果你今天开着一台双门轿车去女方的家，那家人可能会怎么想？还有夫妻对那年轻哦，太晚哦。虽然不是真的，但是如果你开着去，好爸爸已经为未来着想了，对不对？已经安排好了 ，setting 好了，我的女儿可以放心交给我。这个观感，现在这个社会很注重观感，第一眼，我觉得这个很重要。那如果开比较大女方家里，勤俭持家，这个男生不错，会省。我觉得开宾士比较有质感。真的吗？怎么会？会定金。不是，你要先问老板998，先会再报价。先拼了，是展现诚意，你女朋友是支持你换车的？我女朋友没有意见，你决定好就好。对。可是你去买车，你就想要就是获得第一半的认同，对吗？其实他已经默许了，这代表他认同你。如果他不要，他早就跟你说，女生的性质就是这样。他如果不回答你，觉得说你决定就好，代表他也认同这个车子，只是说他不想给你压力。所以其实小兰才是渣男，小兰懂女生。捷安汽车呢，2023年耗资1000万打造了一个2手车旗舰赏车中心。看到后面这一块是我们维修保养的一个区域哦，针对呢进口车、国产车有各式保养的维修服务哦。我们还提供了美容、有洗车、打蜡，甚至是镀膜的服务哦。我们呢还特别提供了租车服务，像外面呢要3000多块马3，在我们这边只要1700块。那如果呢您是临时需要代步车的话呢，我们有500块和1000块的车型可以做选择，以下这些车型都可以做参考。现在呢场内有140台车辆任君挑选，我们还特别提供了捷运站接送，全场免定金试乘。那我们赏车地址是台北市北投区大渡路1段21号，服务专线是0917435209。